全台最高温连续两天都出现在台南市的北寮，超过38度。气象局发布了高温资讯，台南、高雄、屏东等地区亮起了橙灯，要避免非必要的户外活动和劳动。而除了热，南部水库也缺水。不过气象局也预估，气候的趋势有往深阴现象发展的迹象，预估未来台风生成的地点会离台湾更远，想要透过台风雨来补强缺水之苦，恐怕有点困难。帽子、袖套、长袖外套几乎是路上骑士的标准配备。全高雄超过200万辆摩托车，天气炎热，不少人曾被太阳晒到皮肤痛，停等红灯时专挑阴凉处。对，都要找就树荫的地方停。为了消暑，高市交通局也在凤山、小港等四处公车转运站设置喷雾设备，平均3到4分钟在屋顶喷出雾状水汽。停等公车的民众说，真的感觉较凉爽。会啊，会比较不会那么闷热。哎呀，有喷有擦啦。我觉得还是温度还是没有很凉，因为还是很热，可能夏天太热了。南部天气热，台南市、高雄市、屏东县近山区或河谷亮橙色灯号，有可能出现38度极端高温，得避免非必要户外活动，慎防热伤害。而5号、6号中午，在台南市的北寮接连两天出现38.8度、38.4度高温。除了热，南部还缺雨，能否靠台风雨补强？气象局局长郑明典指出，气候趋势有朝圣阴现象发展的迹象，未来台风生成的位置恐离台湾更远。如果是高海温在这里，就是换星现象就比较接近台湾。那声音现象是移过来往东，可能到接近中太平洋的地方发展，那就距离台湾比较远。郑明典说，全岛用水，台风雨至少占1/3比例。未来若台风距离台湾较远，台风带来的雨量就不一定能当成水库救命雨，还是希望梅雨季让台湾水库多进账，才能应付各种变化。记者王庭、陈显坤、蒋龙翔，高雄、台北报道。